中国香港男高音莫华伦将携手旅裔女高音王冰冰和意大利跨界四重奏于7月20日登台上海东方艺术中心，带来《我的太阳》中外经典歌曲音乐会。音乐会的曲目横跨古典与流行，既有《女人善变》《今夜无人入睡》等著名歌剧中的经典唱段，也有《传奇》《万里长城永不倒》等流行音乐作品。莫华伦表示，20日在东艺举行的这场音乐会中，他将用美声的唱法诠释一些流行歌曲，让对美声不太了解的观众们也能欣赏这门声乐艺术。非凡娱乐实时报道。